来看到人口有20多万人的新竹县竹北市发展快，而年底的竹北市长选举呢，国民党提名立委林维洲参选，而刚刚接任了民进党新竹县党部主委的郑朝芳也在脸书公布了，已经完成党内的初选登记，正式宣布参选竹北市长，要带来改变。上个礼拜刚接任新竹县党部主委的郑朝芳七号在脸书公布已经完成党内初选登记，正式宣布参选竹北市长，要带来改变，让公共建造思维和做法跟得上城市的进步。公共建造的思维还有做法却跟不上城市的进步，但我发现新竹县的问题并不是在于政党，是在于世代。在这一次，我们让子弹飞，让新世代来努力，选新的人才能够真正带来改变。那这个想要改变的气氛呢，在竹北这个平均年龄只有30多岁非常年轻的城市哦，已经到达了沸腾。那新竹县要改变，从竹北开始。也请大家相信我，相信郑朝芳。郑朝芳认为，竹北有高铁、县治特区、生医园区、临近竹科等重大经济和建设的磁吸，让许多外来人口移居，成了平均年龄30多岁的年轻城市。公共建设的政策方向不能再停留旧世代，得要注入新思维，做出改变。主打世代牌，要以市民朋友的声音和需求为使命，来务实迅速的建设竹北。对此，获国民党提名参选竹北市长立委林维洲也做出了回应。他们几十年的经营，有他的这个政治的这个能量，所以我代表国民党参选，当然不能掉以轻心。我是在地竹北人，在这里生养60年，有足够的经验，我有信心，能够打赢选战，能够把竹北做得更好。郑朝芳请听民意，深蹲家乡超过5年，林维洲从政20多年，从立委转战，两人基层耕耘和政治实力都不容小觑。竹北市长选战态势明朗，蓝绿这下都不缺席。